欢迎收看配套爱豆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跟校花一起做公益。我想。欢迎收看配套爱豆，我是哇塞啦！我们订阅酷频道大神，如果还没有的，给大家三秒钟的时间，三、二、一，订阅起来哈！至于在这边开场远一点，大家看我们。各位，你刚好喜欢我，小姐，我呢在这边客串一个小角色啊，8月21号就会上映的，大家记得去点阅看一下，好不好？给你十秒钟介绍一下吧。啊，是的，这么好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一部呢是从四一老师的小说改编的一点，讲一个关于喜欢这件事情。那这个喜欢是需要一个刚好，是刚好。好，结束。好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跟校花一起做公益。哦，公益特。会给你三个校花的特征，第一个她很喜欢唱歌，第二个很喜欢喝咖啡，第三个会有一个通关谜语的口号，当你对她说做公益做公益做公益三次，她就会回你六个旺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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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旺，没错。那我们现在就要去找一下啊，做公益做公益做公益。哎，我觉得好羞耻哦，好羞耻哦。哦，所以你们不知道是不是？这不是我要找的，花痴的六个。那个人说他现在在咖啡，我要找这个。哦，对，不是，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想问一下，你是不是喜欢喝咖啡？我喜欢咖啡，你喜欢咖啡？那我现在有口号，你要帮我接下去哦。好，做公益，做公益，做公益。好，谢谢。做公益，做公益，做公益。哎，我觉得好尴尬。你也平常喜欢喝咖啡，我爱唱歌，我爱唱歌。好，那你最擅长喝什么？抒情歌。哦，勾圈。勾圈吗？可以啊。来来来，唱。如果那雪山的天会也都会变成一种浪漫的爱，是浪费时间，爱回到繁华世界。才发现你平凡平凡的他，然后我沉默，变成还是你的脸，错过了他就会越走的完美不缺，幸福都来自大圈。好厉害，好听耶。那想问一下，除了唱歌之外，你有参与过一些其他的？我之前会去参加那个哎，那你知道我们今天做的公益啊？刚刚听到别人说跟狗狗有关，所以平常有养狗？有，养两只狗，一只是长毛吉娃娃，一只是熊犬。那我们今天就一起做公益。好 ，Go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人工智能要开信箱喽。你生活上有什么遇到的爱情烦恼吗？或是你在感情上遇到什么难题没有办法解决吗？一起来帮你解决，然后给你一些小小小小的建议。欢迎到闹大学的脸书粉丝专页私讯我们，内容写下听观测站信箱，然后写下你的生活难题，或是你想要分享的故事，最后再附上你的绰号。我们会在每次观测站的最后信箱时间挑选两篇来做回复哦。欢迎大家到闹大学粉丝专页私讯我们。好，希望大家踊跃参加，谢谢你们，拜拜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在那个综合发展中心，没错。为什么我们戴着口罩呢？现在疫情需要嘛。对，今天我们来做什么呢？其实我们今天来做公益，就是狗医生。那狗医生是什么？之前没有听过。你不知道狗医生这件事情？我自己猜，感觉是狗，很像医生的角色去帮助人吧。哦，那至于怎么样呢？我们带着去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来，狗。
坐下，来坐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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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棒啊！我们要握手。好，很可爱。然后现在一开始要先做的就是让 Sisa 跟小朋友们一起打声招呼这样子。那你做的是什么？我这边是他的零食包，等一下会让小朋友喂他们这样。狗医生通常都是在做什么？像我们今天来的这一个是第一发展中心，嗯，那这个就是我们会陪伴您刚刚看到的，就是所谓的多重障碍，嗯，或者是到学校里面的特教班里面，嗯，那另外呢，我们还会到护理之家陪伴长辈，还有就是医院里面癌症病房，嗯，对，大概就是这类型的。软软的有没有？啊，像娃娃。刚刚讲到说是有很多的机构嘛，那在全台湾来说的话，嗯，如果以狗医生来说，现在大概多少的人在做这个服务？全省来说大约有70组，那所谓70组就是一位主人再加一位狗医生。哦，了解。那通常狗狗训练的话，它大概要多久的时间？原则上呢，我们的课程会有三个阶段，我们有基础班、中级班、高级班。嗯，那上完了这些课程以后呢，我们还有一个认证的考试。我们一年会有3次的认证考试，对，他如果考过了，还要见习跟实习，最后才能够成为狗医生。所以这样子，如果衔接的还不错的话，应该是半年左右。可以考试，哦，可以考试，但是要很密集的去上课，对对对对对对。那它内容是什么？大致上，原则上我们在基础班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就是主人能够看懂他家狗狗的一些肢体动作语言，然后培养主人跟狗狗之间的信任关系。对，哎，其实有种附加的价值，就是除了可以做有意义的事情之外，其实变成是说。我可以更了解我家狗狗它的状态是什么，我跟它之间该怎么跟它互动，对这件事情，我们都是跟着国外的教育的部分走，嗯，对，也就是我们创办人陈秀仪小姐她的一个想法跟理念，她，嗯，希望从教育的部分来着手，就是主人能够理解他家的狗，嗯，那狗狗也能够懂得说，哎，主人要求我做哪一些事情，人狗之间能够和谐的话，嗯，其实流浪狗的问题就会比较能够减少。狗医生有需要一些什么样的素质？原则上我们都会鼓励所有养狗的主人都带着狗狗一起来上课，嗯，那大部分我们现在不能够接受他考试的就是老犬跟斗犬类，哦，凶猛犬，就是因为他的基因还有就是他被培养出来其实就是对人没有那么的 喜欢，而且有可能会逞凶斗狠的，嗯，这种斗犬类的其实我们一般不接受以外，其他的犬种我们都会鼓励主人带着他家的狗狗一起来上课。了解了解，好，谢谢谢谢多多妈，不会，谢谢，嗯，好，我今天主要的工作内容是用食物引导 Sisa， 然后安定他，然后陪他服务小朋友们。但虽然一开始因为我们还不熟悉，所以我们一开始有点生硬，不知道要干嘛。但到后来的时候，我们有开始熟悉我们要做什么工作，然后会觉得很有成就感。很多时候我们都以为是自己陪伴了狗狗，但在今天我感觉到是他在陪伴我们，是这些狗医生他付出他们自己来照顾有需要的人。那我觉得今天的感觉就是某程度有一种满足感，就是说看到有些小朋友给他们一些反应，然后看到 Sisa 很开心这样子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说如果家里有养狗狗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去带家里的狗狗去做训练。台湾现在才70组，还是很需要这些狗医生的，这样子，所以希望说大家如果想要来做公益的话呢，好，各位同学们，底下资讯栏呢都会有资讯，记得看完影片还是要点下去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啦，啊，记得大家要来 follow 我们来的频道，不频道大家的频道，还有你的 IG 妮妮券，妮妮券，好，那我们记得在底下留言、按赞、加分享，那我们影片到这边了，也不要错过下集精彩预告，拜拜。欢迎收看《闹边村》马赛克特辑，脱单。
但请注意，这种男生超母汤。打咩打咩？就是他跟我 告白完之后，就发现隔天我几个姐妹来说他被他告白了。啊？可他会说，但是他不会做，就不能光说不做，这个没。再讲一次。